不可，那普特加罗其实是布加拉，巴利叫布加拉，布加拉是个人个体的意思啊，个人个体，直接翻译是人都是一个个体这样。那北传有一些论很多解释，但是就是布加拉就是一个字一个词啊。例如说，你看那四双八倍众，就你看当中就有四双八倍那个人，就有那个布加拉阿塔布加拉啊。恰达罗布利萨阿甘就是有四对，没有八种个人，所以说这是八这个字只有是个人个体这样子而已。这论师的话很喜欢去辩论这些东西，所以一样啊，有啊，就是布加拉就是这个词啊，巴利这个词啊，这个词的就是人个体这样子啊。啊，因为在北传说嘛，要人无我法无我，这么创造很多东西，在讲说啊，小生活要怎么这样子，在这编了很多东西，但是。论师里面是产生出来的，但是不掉价了，这不干了，当然有啊，巴利兹当然有啊。那刚才就讲的，无论个体又是人这样，那一直要把它翻，要去变那些没有什么意思啊。因为世间人不修行，只是一直在变这些变输赢，那对自己身心有什么好处？